又聊四季，天天留个心。大家好，我是 Leo， 今天要来看玛丽人对上伯伯人。这场比赛是 TCA 冠军邀请赛。好的，那最近 Viper 跟 Yo 呢，又在冠军邀请赛打了非常多彩的精彩比赛啊。那今天带来的是游牧的、这张地图。那游牧这张地图呢，之前我们有讲解过，就是这个开局的方式呢，尽量要开在有食物的旁边哦。那如果你是一些特殊文明的，然后也可以开在石头旁边哦，也是都可以的啊。那这边都是有肉，还有野猪，还可以啊。那稍微介绍一下两边的文明啊。那玛丽人呢，最大的特色是他挖黄金的速度有所提升哦。那黄金携带量也有提升一些些，好，一开始就加二。而且他挖黄金的这个持久度也较比其他文明久了一些哦。那玛丽人呢，本身是一个骑兵文明哦，他的这个帝王时代彪悍精神哦，是非常强大的一个能力哦。那个叫剽悍精神，我不知道为什么好像比较彪，叫剽悍精神啊。那剽悍精神的这个科技可以让骑兵单位加4点的伤害力哦。像自己的轻骑兵就会到达14攻的伤害，他的骆驼呢也可以到14攻，那重装骑士哦好像是19攻吧，反正就是伤非常高，而且连这个骆马都能吃得到。那玛丽人呢，其他单位呢还有这个飞刀弩猎手来克制对方步兵使用的。那玛丽人的步兵呢算是比较特殊一点的能力哦。他的步兵单位呢，每升一个时代，远防都会增加一哦，所以到了后期，玛丽人的步兵单位哦，远防是非常坦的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伯伯人。那伯伯人最近在我们频道中也是蛮常出现的，最大的特色呢是他的马厩单位城堡时代有85者，那帝王时代则是8者。那伯伯人除此之外呢，他的船舰哦，还有这个移动速度的加成，而且村民的本身速度呢也是比较快速的。那到了封建时代，有这个 10% 的移动速度加成，对于经济来说有一定的帮助。那伯伯人的后期呢，主要是打这个骆驼，配上自己的骆弓哦，因为他有这个金冠技术，可以让自己骆驼回血哦。虽然这个功能哦，并不是他的关键点哦，而是这个骆弓单位哦，伤害非常高，而且对抗对方的马弓哦，有额外伤害的加成。这也是伯伯人的后期哦，需要去做的一个重点啊，就是出骆驼这件事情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稍微加速一下，看一下两边的封建时代会怎么打。那游牧这张地图还是要稍微解释一下，就是一开始大家要先拉个5村哦，先去伐木，然后先按下第一艘渔船之后，然后一样尽量5村，就是不要断村，然后就赶快去盖房子哦。跟你边按渔船的时候边按村民哦，是很容易断村的哦。所以这一点在玩游牧的时候需要特别注意的啊，断村这件事情，因为只要你一断村哦，基本上就会稍微落后了。然后快要升到封建时代的时候呢，再拉3村哦去挖黄金，这是为了待会你要出你待会的火战船去骚扰对手，或是战舰哦，去产出一些战舰的时候会比较好产一点哦。太晚挖金的话会有一个问题。好。那这边看到两边都差不多要来升到自己的封建时代，那右这边是围了蛮大一片区域的，这个把它当成阿拉伯在玩。好，这里还没有围而已。下面这个地方其实蛮好围的，蛮大一条的树区，好，这个再围一下。好，一升到封建时代的。Miper 这边是决定要用战舰去量产出来。那战舰这个好处呢，是数量一多是可以压制住火战船。那伯伯人右这边则是决定不打海战，直接直城。然后之前我们的影片也是常讲到，游牧这张地图其实是蛮常打直城的。那如果你是被分配去打海战的那一边的玩家的话，那你就要封建时代赶快上去了，然后去打海战。那其他玩家呢，大部分还是以直城为主，才不会被容易压制住。当然你要封建初次去骚扰也可以，但如果你没骚扰到，可能爆炸的就是自己，因为对方可能一直城直接出骑士，
到你家，结果你封建世代家里只有斥候在挡，还有枪兵，啊，很有可能就会被压制住了。所以要打封建还是城堡时代这件事情，其实有点是看你的地形。你的地形旁边可能没有人，就可以尝试打海啊，或是封建打斥候。那如果你旁边真的完全没有人，也可以考虑直接直城，就是看你的文明而定，或是打保兵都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好，白袍这边顺利的用自己的战舰驱赶掉了伯伯这边的渔船，但是伯伯人这边可是家里有放两艘火战船去接应这些渔船，渔船只被打掉了一艘，其实很厉害。好，现在上方两边都在互相骚扰，所以其实伯伯这里也是没有放弃自己的渔船，只是让他跑了一下。好 ，OK， 那伯伯这边城堡时代出了骑士，玛丽这边只是想要打一个弩炮战船，然后转工兵僧侣的一个打法。那这个打法的好处呢，就是你点工兵的时候二级射，工兵也能吃到，你的战舰呢也能吃到这个二级射的加成。但这个能力就是要你赶快去出更多的战舰哦，去出弩炮战舰去防守，不然你这个二级射点的价值就会变得比较小一点。那玛丽人的工兵路线是比较弱一点的，因为他的二级射虽然有，但没有三级射，也没有强弩，所以打这个步兵的时候，还是要尽可能的用自己的骑兵单位或是飞刀女猎手去做抵抗对手。好，那来看到白袍这边是按了一艘自爆船，准备要来去炸对方的火战船。那火战船最害怕的东西就是自爆船。好，那这边看到伯伯人这面按了一台投石车，准备要来前压。好，这边火战船就去互烧。哎呦，自爆船来了，这一坨渔船会不会看到呢？完蛋，没有空。完了，这个炸这一坨一定很舒服。哎呀，炸了一个残血，这样算白袍有点赚到。好，这边战船走一个边边角角，想要去抓渔船，但渔船都在战舰的附近防守，这应该没什么问题。好，伯伯人这边就去给白袍这边压力。那最近的比赛，我可能会尽量少讲人名，因为 AI 字幕一讲人名，他就完全识别不出来，也有可能是我发音的问题，但大部分时候大概九成他是辨识不出来，所以我会尽量讲文明，不讲人名。好，这边投石车直接硬砸僧侣鱼，稍微走位一下。哎呦，枪兵继续往前。哎呀，这个砸得不错，枪兵全部残血。OK， 砸掉 Viper 这边封建时代的所有兵种。好， Viper 这边在前面盖下一栋城堡，然后前面投石车继续用。好，结果 Viper 的海战好像打输了，自己的渔船全部被烧掉了，而且码头也没有再继续出战船，可能要来专心打海战了。好，舍弃海战，专心打陆战。那这样 Viper 就会有点危险了，因为他这边只要有弩炮战舰都可以骚扰到 Viper 的城镇中心，所以就要看右这边要不要来出一点。但 Viper 的防守方式也很简单哦，直接用僧侣去招降对方战舰也就可以了，所以这个就是一个取舍的问题，看你要用战舰去骚扰还是用僧侣去防守，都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好，那 Viper 这边转出了一些飞刀女猎手，这个投石车没有砸到，往前开丢。哎呦，这个预判没预判到，再一刀。OK， 丢到港往后走，但没有招降到。OK， 海战部分是完全放弃了。
好，这时候伯伯人点下了一吉木，玛丽人则是点下了救赎思想。那待会救赎思想一好呢，前面的工程器制造所也可以招降掉，这些房子也可以哦。好，飞到你对手再继续出，目前村民数是63村打70村，目前是伯伯人这边的领先哦。当然这个村民数有包含渔船哦，所以领先也是正常的哦。好，这边直接出了非常多非常努力的手，大概五只就可以打包一只肉马，里面盖一栋城堡进去，直接丢掉老头，老头直接倒地，哇，尴尬。好，这面的工程器制造所也被玛丽人招降掉。哎，这个没有继续招降，好，结果跑去招骑士了，所以这马就没有招掉。不然刚刚马厩应该是要被招抢走的。OK， 玛丽人这边出了更多的飞刀女猎手，还有驼石车僧侣哦，继续前压对手。现在伯伯人这边不管是要出什么单位哦，都很难很容易被这个僧侣给招抢掉。而且现在又有飞刀女猎手出骑士，可能会有点扛不太住。那飞刀女猎手会比较害怕工兵单位哦，还有驼石车。那现在已经封印住了投石车，那待会哦，这里伯伯人跳出更多的弱攻哦，去反制飞刀女猎手会更好一点。那飞刀女猎手本身它也是步兵单位哦，如果你是有火枪的文明哦，也可以用火枪来去反制。好，这里点下了一级挖金。这边硬招一下骑士，来不及招掉，直接被弱弓给射掉了。这个骆驼弓兵哦，真的蛮好用的。好，金色，哎呦，走位一下，这个就是细节操作。好，这边投石车继续进攻。这时候玛丽人补下了一级的步兵铠甲，要来提升一下飞刀女猎手的防御力。增加一点剑士伤害，可以有效抵挡骆驼弓兵的伤害。OK， 增加一防。OK， 近远防各加一。好，右边有投石车过来，赶快拉后面的老头过来解一下，但是这里没有空，直接被解掉了。投石车直接白给，但是又拿自己飞刀女手顺利的解掉对方投石车。Viper 这一波的攻势稍微被挡下来，好，这里补下了二攻的步兵防御，哇，这个步兵铠甲补的蛮快速的，这不用自己的僧侣去造一下这个军营吗？是，我就想要造一下，哇，这边要造房子，缺房子是不是？现在房价很高啊，直接躲别人房子来用，懂招。哦，还招三栋，哇！但有一栋自己房子快被打爆了，啊，这可能没有招了，还招这左边这两个血多的房子拿来用。OK， 飞刀女猎手在下方直接硬扛骆驼弓兵的伤害，但我有点扛不太住，因为本身骆驼弓兵的血量就是比较多的啊，飞刀女猎手的血量是比较少，以前的版本啊，它只有35滴血，它现在已经被修正到40滴血了啊。但40滴血这个血量跟村民没什么两样，甚至防御力哦，比村民还要低哦，没有升防御的情况下啊，所以这个飞刀弩猎手，你就把它想着是拿着飞刀的村民就好，攻击力比较高的村民啊，跑得也比较快一点啊，基本上它的防御力跟村民没什么两样啊。好，接下来看到目前玛丽人这边已经点下了帝王时代，伯伯人这边则是继续点下了弹道学，远攻兵路线哦，科技成型本来就会比较慢一点哦，要点的科技会更多一些，好，这边资源量可能会不太够，升到帝王时代。好，那待会伯伯人可以买卖一波，也去点个帝王会比较好。现在经济有点失调，肉有点破千了，但木头也有700多，
好，这边已经补下了帝王时代，原来他早就已经排成帝王时代了。那他这边的资源也太爆了吧，这就是捕鱼的威力嘛，给了非常多的肉量。所会错意啦，不愧是顶尖高手，资源分配早就分配的妥妥当当了，只是因为资源有点爆，看起来有点失误，这也爆得太离谱了，硬生生多了1000多肉。好，中间这栋城堡终于盖好，待会玛丽人这边就可以前哨巨型投石机开始攻城。那目前这个游牧岛是由玛丽这边控制大半，虽然波波人也控制了大概 40%， 但飞刀女猎手还是有实质的控制权。好，飞刀女猎手先到后方解决掉了投石车后方骑士，偏多头工兵还是给 Viper 有一定的压力在。好，巨型投石机开始产生当中，后方的城堡也是安了一台巨型投石机，然后再下了一个增兵技术。那这边待会还要再补一个巨型投石机的生产，三台巨型投石机还能搞定了。好，这边落攻稍微反制了一下飞刀女猎手，射了回去，飞刀女猎手没有再继续生产出来。那为什么很多职业选手们不会用一个单一兵种打到底哦？最主要是因为太被容易针对的关系哦。所以当然他要继续打飞刀女猎手也没问题哦，但是就很容易也让对方直接出自己最强力的兵种，这个骆驼工兵就可以克制住了。所以这里帝王时代还是要转出一些骑兵单位会比较好。好，飞刀女猎手继续硬打，两边互相伤害。OK， 解掉了几只的骆驼工兵，这个交换还算能接受。OK， 玛丽这边开始补下了更多的马厩，点下了一级马铠，三级的步兵板甲也点了，还有跟踪技术肉马的升级。波波人这边也是把自己的大肉马好先升级了上去，骑士铠甲三级也直接补上了。OK， 这里也补下品种，玛丽这边经济也慢慢开始转好，但木头还是有点爆量了，待会还是可以转出更多的村民哦，去种田会更好一些。这面巨型投石机两台工程加上两台火炮，哇 ，Viper 这边的工程部队啊非常强大，四台火炮配上两台巨型投石机。好，后面这个骆驼工兵还在继续骚扰，要来吃到投石车的一发伤害了，砸掉了一只骆工，再来一发，哇哦，慢慢砸，现在没有时间控这一坨了，这边已经 BBQ 了，全部都在烧了。好，这时候大肉马出来，火炮能不能第一时间集火掉大概一半左右呢？哎呦，这边稍微逼阵走位，第一时间去抓的是投石车，左边重头巨型投石机被抓掉，后面有更多的骆驼追赶了过去。玛丽这边已经转出了骆驼做反制啊，然后这种骆驼抵抗对方的大肉马还有骆驼工兵哦，都有一定的帮助。不过人这边想要打赢骆驼玛丽的骆驼的话，可能要转出枪兵了啊，这个他要跟玛丽的骆驼打不太可能打得赢啊，人家骆驼是14攻哦，而你的骆驼只是正常的7+411攻。7+4，就是7+4没错。OK， 哇，火炮第一时间打后方的骆驼工兵，但是这边大肉马想要做个包夹，但骆驼这边阵型一字排开，包围住了火炮。这边火炮就去拆除外围的建筑物，这边的骆驼也只是补了上来，
OK， 这边火炮要继续保护着，现在这一笔是关键，只要能爆到一些火炮的话，就能反击回去。这边玛丽人的骆驼出现了一些空档，没有继续跟了上来，自己收掉了，被收掉了一台火炮。巨型投石机可能又会再被拿掉一台。OK， 两边骆驼继续开打。哇，这一边伯伯人秀得很漂亮。本来是可能会一波倒的东西，被他慢慢救了回来。哇，火炮剩下三台，两台巨型投石机也被打掉了。好，我反补下了一栋城堡，可能还是想去缠一些弱弓，毕竟弱弓哦是波波人的主力哦，可能真的要打赢的话，弱弓的数量也要更多一点，这边的骆驼也是需要继续弹起来，看这边要不要补一个三弓，稍微补一下伤害，骆驼数量有点扛不太住。好，左边巨型投石机偷偷拆掉了左边的围墙，待会这里就可以使用大骆马从这个洞冲出去。好，这边高地再补一栋城堡，确保这一块黄金的安全。现在还是玛丽这边有相当大的优势哦。哇，即使玛丽这边输掉了海，陆战却打得非常好。好，这边骆驼再一次排开，继续抵抗对手，但火炮第一时间解掉了后方两台巨型投石机。好，这边火炮也是砸掉了后面两台火炮，搞定。玛丽人这边直接平压过去，毫无悬念。伯伯人这时候打出了GG。哇塞，那个火炮秀的非常精彩，后面火炮直接迅速收掉了两台巨型投石机之后，马上走个位躲掉对方火炮攻击，再回头打个一炮。两台火炮也是直接爆开，剩下只用自己的这个重装骆驼14公骆驼直接压了回去，搞定对手。哇，这一场打得还算蛮精彩的。那游牧这张地图单挑来说其实是非常困难的一张地图，我可能觉得仅次于阿拉伯了吧，我觉得最难就是阿拉伯，再来就是游牧了，然后再来就是竞技场。这个我觉得难度分配应该是这样分配会比较常见一点的。好，来看一下这个竞技的部分。那经济的部分呢，是由这个玛丽人哦这边获得了很多的木头的胜利，那食物也是哦，那食物这边反而是波波人拿下了海域却输掉，这个跟自己的领土也有关系哦，毕竟上到地龙时代，肉类的获取来源哦还是来自于农田哦，这个海产类的肉类哦反而是比较少一点哦，毕竟自己的渔船也没有出的太多。那黄金部分则是玛丽本身就有这个天生优势的关系哦，黄金会也是正常的。好，那石头也就少输一点，两边的经济来说其实差距不大，该点都有点，所以这个应该就是单纯后期的领土分配问题导致经济的落后而已。 好啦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了，那如果喜欢这支影片要请记得帮我下订阅，我们就下次再见咯，各位拜拜。